面较大幅不具腐败损伤，额外是面上后面有脱水，以免阻挡上面的视线。请各位民众注意，有一个伸手不逗留，避免发生危险。为维护你的自身安全，抓实并潜水跟自己提前回家。另外，个人出入平安很好，为了对不对？还欠200啊？你要不修啊？还1个多月啊，跟我说啊。